算了。怎么了？郑天浩，出来！程建银，出来！你们两个跟我走。陆老师好。哎，劲爆八卦！我刚刚在办公室听老师说，陈洁仪和郑天浩在一起了，他俩情书被陆根年发现了，正好往校长室去了。陆老师、孟老师，还有我，都是从你们这个年龄走过来的，老师们呢是理解的。有些时候，有些事情看上去很美，但是你过早的拥有不一定是好事啊。果子熟了你吃才甜呢，如果没熟，你急着把它摘下来，那肯定是又酸又涩。至于吗？这点事还用惊动校长？这事儿发生在你身上，当然没人 care 了。但是郑天浩 is special， 人家是年级第一，冲击清华的头号种子。我跟郑天浩已经说好了，他考清华，我考北大，这样到了大学里我俩见面也方便。万一是因为谈恋爱耽误了学习，那可就是大事了。我觉得吧，我能处理好感情和学习的关系。哦，那个，你们俩上课去吧。校长，你这种事情你千万不能放任。现在升学压力这么大，咱们学校明年高考能不能在市里拔头筹，就全看郑天浩的了。照这么发展下去，别说清华了，连个大学都悬。孟老师，你别坐在那不说话呀。程洁莹可是你们班学生啊。于校长，我还有课。我先走了。哎，孟老师，孟老师，勿动勿虑，顺木之天以制其性。校长，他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哇塞，简直太勇敢、太浪漫了！大家好，又到了每周三的悦动心弦，我是主播郑天浩。今天为大家准备的是一首我最喜欢的歌，我想把它送给一个女孩，因为这首歌唱出了我的心声。郑天浩和陈洁莹的高调示爱引爆了全校，诸多地下恋情公然亮相，一时间学校里春意盎然，情书纷飞。大声说爱你，爱你，爱上你，心跳到爆表，还有对你的爱不停息。就算爱到不能自已，爱你，爱你，爱上你，直到地球都停止转动，也不是现实，还要继续爱你。把卷子发下去。这次化学周测，你们班全年级倒数第一，好好看看自己的卷子，想想为什么考得那么惨。因为你们根本就没有把时间和精力都放在学习上。我就不信了，谁敢说我每天没玩电脑、没打游戏、没玩篮球，我也没写那些乱七八糟的信，可我就是学不好。有这样的人吗？谁呀？举起手来让我看看。乔广浩，把书给我放下！你捣乱是不是你？把卷子都拿出来啊！我对一下选择题部分的答案。一 C 二 B， 三 C 四 A， 五 C 六 D， 七 C 八 D， 九 A 十 A。真的是有没用啊！有哪道题不明白啊？乔广浩，你在那干嘛呢？没干嘛，老师。你们俩在那玩什么呢？来，玩什么呢？拿出来，拿出来，拿出来！老师，不是我的，是王凯的。
开你行啊？啊？我在上面讲，你在下面玩。我看看你考多少分。觉得自己考的不错，不用学了吧？不是。这堂课不用上了，去办公室给你爸打个电话，让他到学校来一趟。你还不赶紧去？我跟你开玩笑呢。还有吗？没了。真没了，假没了。妈。你妈救不了你。你留几张呗。姐，我告诉你，从今往后，我再发现你攒这破玩意儿，我就一定要踹死你。你就不能小点声啊你？当你审犯人呢？还有你，以后不许再给他钱。心思都用到这上面。你还站着干什么？学习去。死的老舅。乔广厚同学你好，我是一个默默关注了你很久的女生，你的诚实和质朴让我十分仰慕，很希望能和你成为好朋友，真诚相约和你单独会面，明天早上5:30新办公楼露台，悄悄喜欢你的你。乔广厚同学，如果你还愿意跟我见面，中午吃饭时请带上你的耳包和帽子，悄悄喜欢你的人。哎，老乔，你咋那么早就上床了呢？早睡早起嘛。乔广厚同学，你已经让我看见你的真诚，明天早上5:30在北湖公园桥边等我，这次不见不散，悄悄喜欢你的人。秀，能不能把你的破玩意给关了呀？你不学习别人还学习呢。你这话说就不对了，你那是学习，我这也是学习。龌龊。就是最好就是不要有什么性行为了，好不好？今天晚上就忍受些吧。老乔，你干嘛呀，勇哥？吓死我了！你干嘛呢？是不是在做春梦啊？老陈，过来帮忙。勇哥，别闹，别闹！二哥来了，我们要出去跑圈去。哎，老乔，你跑圈去？撒尿。都怪你，怎么不叫我？我想你多睡一会儿嘛，你慢点骑啊！啊，慢点啊！几班的？二班。班主任叫什么？孟老师。怎么知道的？叫什么名字？金勇。这样，我去把他们引开，你赶紧跑。